阳明山一带别墅林立是不少商界人士置产的热门选项。现在传出永公路一带有一块大约54公顷、两座大安森林公园面积的从化区，几乎已经开发完成，包括道路、公园，甚至是学校预定地都已经准备完成。以每户200平的豪华别墅计算，预计可以盖上468户，市值高达1100多亿。而其实这块从化区在40年前，北市府为了缓解居住地不足的问题，将保护区变更为住宅区，不过因为环评等等因素迟迟没有办法进行建设，因此将近200名土地所有权人筹组从化会，提出环评报告之后，延宕了22年的从化区在这个月12号北市府决议重启环评。而这个从化区的土地一共有超过400个人持有，地主身份也曝光，包括南桥集团的陈飞龙、陈飞鹏兄弟党、杨乐东创办人陈崇光的儿子，以及金城建设董事长蔡天赞等等商界人士，或许是因为资金雄厚，才能在尽管超过20年都没办法取得房屋新建许可的状况下，持续撑下去。